最近唔少市民陽康之後回歸正常嘅工作期間，身體依然會出現食慾不振、咳嗽、精神狀態差等嘅健康問題，大大影響咗生活同埋工作質量。針對呢啲問題，健康生活家就立即嚟到咗廣州醫科大學附屬第一醫院，請教中醫科主任夏欽華教授。我哋可以點樣通過中醫嘅方式嚟到調養啊？咁點解好多人陽康之後仍然會覺得胸悶、氣短、虛弱嘅呢？確實，那個感染新冠之後呢，因為中醫的這個認識這是一個正邪鬥爭的這樣的一個過程。那麼我們感染的這個大概3到5天裡面那麼人體的正氣呢會受到很大的一個影響，尤其是肺氣和脾氣那麼肺氣受到損傷的話，那當然會出現包括像咳嗽、胸悶這個痰多等等這樣的一些表現。那麼脾胃受到影響呢，那麼這個就會出現這種飲食下降有的是會伴有這個腹瀉、味覺的下降疲乏等等所以說這是很多外感疾病之後都會出現的一些症狀，所以大家不用太擔心。咁陽過之後食慾差冇胃口點算好啊？從中醫的角度來講，這些其實都是一個脾胃受損這個痰濕內蘊的一個表現就脾胃的運化的功能確實受到一定的損傷。那麼一般來講，這個時候呢，我們飲食上面還是要特別注意清淡，不要太過高蛋白、高熱量、高脂肪這一類的食物那麼按照中醫的這個傳統的做法呢，是要薄粥，就是稀粥這個調養，攝入一些比較容易消化吸收的食物，像粥麵條青菜瘦肉少量的水果等等。食療的話呢，其實我們大家可以選用一些有這種健脾祛濕、促進脾胃運化的這樣的一些藥食同源的一些藥材，比如說淮山、五子毛桃、北芪、玉竹等等也可以煮一些包括像陳皮水。那麼這些藥材都有很好的補益脾胃之氣，同時化痰祛濕那麼選用之後呢，脾胃的功能慢慢都可以恢復。咁轉陰之後依然有咳嗽嘅症狀，喺中醫上邊有邊啲食療方法有助於緩解呢？確實，就是新冠感染之後呢，很多朋友的咳嗽的症狀會持續一段時間。那麼這個時候我們可以幾個方式如果咳嗽確實比較明顯的，可以用一些這個止咳化痰的這個中成藥包括像半夏止咳露這個菊紅痰咳液類似於這種呢有理氣化痰作用的中成藥，那麼都可以選用。也可以用食療的方式，我們用一些這個有調理肺氣、化痰、理氣作用的，比如說像南杏、北杏陳皮川貝百合那麼這樣的一些藥材，那麼煮水代茶飲或者煲一些湯鋪，也可以起到很好的這個化痰止咳的一個作用。咁陽康之後容易疲勞乏力，咁點算啊？乏力的話呢，因為這個新冠會傷及人體的正氣特別肺脾之氣，所以會造成短時間的這種氣虛的表現那麼疲乏呢是氣虛的一個比較典型的一個症狀所以我們如果上班族的朋友，我覺得隨身攜帶一些益氣、補益肺脾之氣的這樣的一些藥材食材。如果這個乏力又口乾那麼可以選擇這個西洋參、北芪等等那麼大概3到5克隨身攜帶，這個用保溫杯，通過泡水代茶飲每天這個2到3次，這個一般有個2、3天都會恢復的。那麼另外一個呢，過晚上下班之後泡腳，熱水裡面可以放一些像這個艾葉生薑等等的一些中藥的，那麼這個呢都可以很好的緩解身體的這種疲勞這樣的一個作用。夏教授仲叮囑話，市民喺陽康之後唔提倡心急咁過早開展劇烈嘅運動，否則反而不利於身體嘅恢復。所謂虛邪拆風，避之有時。喺陽康初期身體虛弱，大家一定要多加留意身體狀況，及時對症調理，盡早恢復元氣，同時都有助於我哋避免再次感染。